久久相伴，健康一生。咳嗽、变异性哮喘能治好吗？张威，首都医科大学宣武医院呼吸内科副主任医师，从事呼吸内科临床工作多年，擅长间质性肺疾病、肺炎、上呼吸道感染、胸膜疾病、呼吸系统肿瘤等疾病的诊治。咳嗽变异性哮喘在早期积极干预治疗之后，可以有效地控制病情，但是就跟我们所说的，它依然属于哮喘。目前哮喘是无法彻底治愈的疾病，但是呢，可以达到一个良好的控制。如果呢你没有及时的进行规范化的治疗，大概呢有1/3的这种患者呢会逐渐发展为典型的哮喘，而且儿童的比例呢会更高一些。当患者出现咳嗽变异哮喘之后呢，大多数的患者呢都需要呢使用呢吸入的低剂量的皮质激素以及呢支气管扩张药，少数患者呢还需要呢在这个基础上呢服用一些白三烯受体的调节剂，必要的时候可能还需要口服一些糖皮质激素，才能把症状呢完全控制住。专家提示，咳嗽变异性哮喘早期积极干预治疗之后，可以有效地控制病情，但无法彻底治愈，只能达到一个良好的控制。患者出现咳嗽变异性哮喘后，大多数都需要吸入低剂量的皮质激素以及支气管扩张药，少数患者还需要在这个基础上服用白三烯受体的调节剂，才能把症状控制住。